大家好，我是琪琪。大家好，我是小窝。欢迎来到小柴玩具屋。今天呢，我们要一起来玩的是贴字条的游戏。对，这里呢，我们每人为对方准备了一些神秘的字条。等一下呢，我们就要把这些题目贴到对方的脑门上，对方是看不到的哦。他这时候可以问十个问题。他要每一句呢都以我是什么什么吗来开头。对，要用这样的方式来问。如果过了十个问题还没有猜出来的话，就要被弹脑门了。那会很疼的，所以就看看我们谁更厉害吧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开始喽。那我们现在呢就要把这个字条贴到对方的脑门上了。我不会看。那就琪琪先开始问我，看十个问题之内他能不能猜出来。第一个问题，我是动物吗？不是。我是活的吗？不是。我是一个动物吗？不是。吃的吗？不是。生活用品吗？是。这屋里能看到的吗？不是。长方形的吗？不是，不规则吧，应该算是不规则。我是红色的吗？不是。带电的吗？这个带不带电？不带吧，这好像不带电。不带。我是遥控器吗？不是，你是马桶。我是活的吗？是。我是个人吗？不是。我是带毛的吗？不带。不是。我是会游泳的吗？是。我是鱼吗？是。你是鱼，但是你没猜对呢。我是金鱼吗？不是。我是黑色的吗？什么颜色都有吧。我是大海里的吗？是。我是鲸鱼吗？不是。我是鲨鱼吗？我是鲨鱼吗？我是鲨鱼。猜中了。马桶对鲨鱼终究是失败了。你不能给我出这样的题目。那我们进行第二轮喽。十个问题哦，快问快答。我是吃的吗？不是。我是动物吗？是也不是。你怎么能这样？真的很奇怪。我是陆地上的吗？是。啊？也不知道是不是，真的是算陆地上的吗？算陆地上的吗？我是三个字的吗？是。我有毛吗？有。我是哺乳动物吗？是。我跟你解释一下啊，他从来没有生过孩子，但是他是哺乳动物的种类了。他世上只有这一只动物是他。我是，他是唯一的一只屎壳郎。你不是屎壳郎，你不是屎壳郎。屎壳郎不是哺乳，屎壳郎不是哺乳动物。到底是什么呀？他是哺乳动物种类的，但是他不生孩子。我是公的吗？你是公的，你是公的。公的肯定不生孩子呀。他可以上天。他可以上天。我他但他大部分在陆地，他来源于古代。急死我了，我已经要急死了。我是还三个问题。野山鸡吗？你不是野山鸡。还有两个问题，还有两个问题。你可能没有真实存在过，可能是人想出来的。龙吗？你不是。我是三个字哦，你要记得你是三个字哦。我是被你忽悠了吗？我最后一个，我是大忽悠，忽悠，接着忽悠。你是猪八戒？你不能接，你得。我在该你了。我在这个房间里吗？我在这个房间里吗？不在。我是活的吗？不是。我是一个动作吗？不是。机器吗？不是。我是长方形的吗？不是。我会呼吸吗？不是。我是一个器官吗？不是。我是可以吃的吗？是。辣椒酱吗？不是。我是老干妈吗？不是。不是。哎呀，啥东西？猪肉炖粉条？什么鬼？活的吗？不好说。这个更火的吧，这真的很难说。我能吃吗？
有的地方的这个吃，有的地方不能吃。我是一个动物吗？嗯，不是。植物吗？不是。器官吗？嗯，是。呼吸肺片吗？不是。人的器官吗？是。肝吗？不是。肺吗？不是。心脏吗？你是脖子。我脖鸭脖子猪脖子鸭脖子鸡脖子可以吃，但人脖子不能吃。我是活的吗？是。我是一个人吗？是。我是女的吗？不是。明星吗？是。啊？我是岳云鹏吗？不是。我现在还活着吗？活着。是。我20多岁吗？不是。我是搞笑演员吗？不是。我是一个活着的，不是20岁的男的，非搞笑演员。我是歌星吗？是。我是蒋大为吗？没有了。哎，啥？你，我是谁？哎，我不是20多岁吗？易烊千玺不是20多岁吗？易烊千玺零十八。易烊千玺多大了？18啊。那今天这个贴字条游戏呢真的非常激烈，我好像猜对了一题。我好像一个题都没猜对。因为实在是太难了。对。那小朋友们私下里呢可以和朋友们一起玩一下，非常有趣哦。对，真的很好玩。嗯，那喜欢我们今天的视频呢千万不要忘记订阅我们，给我们点赞哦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吧，拜拜。